各位亲爱的朋友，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非常高兴我们在这里有三天两夜的时间前后来相处。我被分配到的工作是有讲五堂的讲道，那大会希望我这五堂都讲有关基督信仰最基要的真理，但是对我已经相信耶稣基督而且传讲圣经道理30年的人而言，我觉得圣经的基要信仰跟圣经最深的内容其实是一体的两面，很难分开来说什么是基要的信仰什么是比较深的内容，其间有的时候只有一线之隔。因此这一次我这样安排有五堂的信息，今天晚上我主要讲概论性的内容，就是到底基督教是什么，到底如果你叫我相信基督是相信什么呢，或者说到底基督教的信仰整体在讲什么，那这个是我今天晚上要讲的。明天早上两堂晚上一堂，我会处理三个神学的概念。那个三个神学的概念大概是，如果你说我要进一步的了解在学理上面，在思想上面，在哲学上面有没有什么我需要很清楚了解的，我想对读博的人来说这个题目三个题目他都有兴趣的。不过你放心，我会讲得深入浅出，让你能够明白啊，所以你有没有读书跟这个没关系跟我能不能讲得清楚有关系。我会尝试把它讲得让你比较容易明白，说我会举很多生活上的例子，然后我们一同来思想。那么第三天就是最后一个早上的那一堂呢我会讲对基督徒的，就是怎么样你可以更健康，怎么样你可以长得更强壮一点点。我想是这样，是因为我们这一次很盼望大家都认识很基要的信仰，可是我想对大多数的基督徒而言，可能我这四堂讲的你多多少少知道一点点，那所以可能你说，哎，那如果我来了，我又做这么多的工作，那都是为了别人，可不可以为我想一想呢？所以我会告诉你怎么样可以长得又强壮又愉快。那当然，如果你从慕尼黑来的弟兄姐妹哈，我就有点抱歉，有一些我在你们那边曾经讲过，不过我尽可能的讲的让你有新的领受，从不同角度跟你分享我们每一堂大概都只有60分钟时间实在非常的宝贵哈，所以我要快的跟你们讲。而且基督信仰呢，又博大又精深，一个小小的题目，几个小时也没办法讲出个所以然来了。今天早上这个梁牧师安排的一个聚会，我跟这里7个牧师见面，我想他们7个都是博士，我如果没看出他们的学历，他们都是博士，都是读神学博士，还不是一般的博士。你知道要读神学博士见面先考5个语文，5个语文都过了开始来谈你要怎么读书，你要懂希伯来文，你要懂希腊文，你可能要读亚兰文。德国有点好处，德文是必考的，所以如果你叫他读神学博士的话，德文是很重要的。你德文如果没有练好，你就没办法读博士了我是讲神学的部分。或者你需要考亚兰文，或者你需要考乌加列文，或者你需要考这个拉丁文，就需要考很古典的语文。我们中文当然不能考的啦，你会中文也没有用的，你会英文也没有用的，那个都是你本来就应该会的东西。所以他们几个都是博士，可是我们一起谈的一些是非常非常好像生活化的东西。可是如果没有那些博士他们这些学位的话呢，我们没办法谈这些东西。所以如果我们要很仔细的来谈这几个时间都不太够，但是我只能每一个题目用60分钟的时候很快的跟你有一点点的分享但是在讲到之前呢我刚才也跟这个文俊也跟我说李长老，我把所有的尽量时间把给你，然后让你多讲一点点，那我就不介绍了我说也好，但是我还是做我一点点的自我介绍的原因是让你在听到的时候可以做调整。什么叫做听到的时候可以做调整呢？你知道我们每一个人所学的都不太一样，那如果你知道一个人他是学科学的，那么你听他讲话的时候呢，你比较能够调整你的思想，他是科学的。那如果你是知道他的是读
文学的，你就知道说，哦，他是读文学的，他这样讲你就能明白。刚才我们吃饭的时候呢，我跟文俊坐在一起，那么我们就说，文俊就告诉我说，李长老，等一下我们聚会的地方在三楼。然后讲完了，他就说是三楼啊，这不是三楼吗？可是你知道德国的三楼跟我们中国的三楼不太一样，对吧？我们中国人三楼的话呢，还没开始爬楼梯就是我一楼了，是不是？然后我就爬到第二楼，然后爬到第三楼。如果你到第三楼的话，只有德国的二楼嘛，对不对？这就是如果你不了解对方的立场，你有时候不太明白为什么对方这样讲。因为这个缘故呢，我很简单的自我介绍，那这样你听的时候你可以有点那个 jazz。 我到各地全世界各地演讲，我都要做这个动作，他才会知道我们彼此之间的距离以及如何的调整。第一，我是台湾人，不要紧张，我没有什么基础的政治派别，我对统独没有任何的意见，我只关心上帝国的事情，我不会在意太强的政治的倾向，所以你不用担心。但是如果你知道我从台湾来的，你就会知道用语可能不太一样，对不对？如果你听到用语怪怪的，像我们这种的不太卷舌的，那你听得不太舒服，请你原谅。那你知道在中国大陆，在新加坡、马来西亚、在香港跟台湾都讲我们说国语或者普通话的时候呢，你知道它的定义不完全一样。不过我这样讲你就会修正了，对吗？因为你们也听说你们也看一些台湾连续剧啊什么之类的，那你就可以有点修正。我是第一代的基督徒，就是我爸爸妈妈还没信耶稣我就信耶稣了，我不是那个好几代的基督徒。我11岁信耶稣，我16岁就打定心智这一辈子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做传道人，我16岁就决定了。那么后来我大学我毕业了，我26岁开始在大学教书，26岁那是我第二志愿，我第一志愿是做传道人，第二志愿在大学教书，我26岁就在大学教书了。那到32岁我终于修成正果，我就做了传道人了。我很高兴，我就把工作辞了。那个时候我离开大学的时候，他们还告诉我说，你千万别离开我们，你一离开我们你就回不来了。以后就问我说，你一定另有高就，对不对？我真的不敢告诉他说我去做传道人，不然他要昏过去了。没有人做了大学教授之后呢，做了大学老师之后跑去当传道人的，我不能说完全没有，这种不是很多啦。所以我就没告诉他，我一直离开那个学校，我都没告诉他我去哪里。以后我就一直在教会里面服侍，我在教会里面做传道人。那49岁，我开始花很多的时间在欧洲。我现在大部分时间在欧洲，一半的时间在欧洲啊，另外还有一个月可能在中国大陆啊，有一个月我在美国或者是东南亚。我只有在自己住的地方，我自己的教会有4个月的时间，这是我大概的一个状况。我现在还有很多的时间被邀请回大学去教书，他们就说你来给我们上上课，对我们也有帮助。所以我没想到我老了，还是常常回去。他们虽然说你离开大学之后就再也回不来教书了，可是我还常常回去跟他们有一点点时间的分享。好，那这样你就可以有点点调整。我是学法律的，我有2个硕士学位，一个是法律的硕士学位，一个是圣经的硕士学位。那这样你可以有点调整。所以我讲的语言比较不是自然科学的语言，我讲的语言是社会科学的语言。那跟你们过去几年传来你们这边讲到的讲员可能不太一样，那你这样子可以有点点的修正。好，那么我今天晚上要讲什么呢？讲到底基督信仰的内容是什么。如果说只有1个小时讲基督信仰到底信的是什么呢，那你怎么理解它？或者我们读法律的时候，我们学习的第一门课叫做法学绪论，其实老师讲什么我们真的不懂。他讲的一个学期到底法律是什么，我们读完还是不懂。什么时候才知道法律在学什么呢？大四的时候，那时候要毕业了。那我相信很多的学科都是这样子的。如果在大学本科念书的时候呢，到底什么是经济学呢？你从大一开始念到大四的时候，你还不知道经济学是什么。等你毕业的时候，哦，原来经济学是什么，知道了。我在读大学的时候，我不太知道法律是什么。读到研究的时候，我大概知道法律大概是什么。等我开始教法律的时候呢，我大概比较知道法律在做什么了。不过，即便是这么的抽象，我想还是用1个小时的时间跟你们分享，如果我们不从神学的大道理来讲，就让你抓几个字说，哦，基督信仰是这个。那我想今天晚上我用1个小时的时间跟你们分享，我为什么这样做呢？
我为什么这样做呢？因为刚才我们说过，基督信仰很深，应用又广，面向很多，而且教派林立。你如果不是大方向抓得住的话呢，你有时候很特别。今天早上我们跟七个牧师在一起谈，那我就必须跟他介绍基督信仰在华人中间的概念到底是什么。我为什么这样呢？因为你知道德国人对于信仰的概念跟我们中国人对于信仰的概念已经不一样了。他们尤其在德国，他们500年都在受新教的影响，他们从他们所有的一切的事情，他们没有故意努力要做出基督徒的样子，可是他们因为生活在这个环境里面，他们觉得这个就是理所当然的，哎，就是这样。可是在我们中国人的心中呢，要得到这个信仰是很辛苦的，因为我们2000年来或者我们几千年来的文化跟这个有差距。所以我必须先跟他们介绍说，让我告诉你们基督信仰在我们华人当中，在我们中国人当中的想法是什么，否则你没办法跟他沟通的。 他站在他的角度来想我们，我站在我的角度在讲的时候呢，我们的概念是不同的，是不同的。因为这个缘故呢，如果我们对于基督信仰到底是什么，如果我们不能用很简单的几个字把它把握住的时候呢，你会很辛苦。 我常常这样讲，你这一周礼拜天去 A 教会，下一周礼拜天你去 B 教会，再过一周你礼拜天你去 C 教会，你可能以为你在不同宗教里面，因为他们的敬拜方式不一样，因为他们牧师讲的内容如果刚刚好又讲到 不同的东西的时候，你完全不知道他们到底在讲什么啊。比如我做个调查哈，我做个调查，你常常，我用这种比较轻松的语言讲，你常常在教会走动的请举手，听不懂啊？常常在教会走动，就是你有在进出教会的，请举手。不，你没懂，你没懂，看，这就是我讲的语言的不同，对不对？我想我太快了，我想赶快把东西给你，所以我讲太快，我慢一点点，因为我不想问你是基督徒的，你听得懂吗？所以我就问说，你有去教会的，请举手。这样懂吧？哎、okay, ，请放下。所以我说你在教会走动嘛，你有去教会走走动动，就是去教会。你有去教会的，我再看看哈，你有去教会的，请举手。OK， 请放下。但是我们当中也有些不去教会的嘛，对吗？那我问你啊，如果你还没去教会，你对教会不熟悉，刚才你唱的三首歌，你知道在唱什么吗？你肯定不知道，你不知道什么爱在哪里，爱在哪里又怎么样呢？对不对？然后我的救赎主活着，我为什么需要救赎主呢？我一个头没放在砍头台上面，我需要救赎主做什么呢？你知道这些对基督徒来说是他们的行话，他们的黑话，讲专业一点，他们的术语对我们很深的，你知道。所以唱那种诗歌，我们都不懂他们唱什么，而且唱的还会感动，还会流眼泪，还要手举起来，还要摇摆，有没有问题啊？你有没有毛病啊？那到底是什么呢？你知道吗？我是教宗教比较的，我是教宗教比较，我教法律，教宗教比较。很多人基督徒不敢去庙里面，我就问他为什么呢？他说庙里面有鬼怪的东西。不会啊。我去庙里面不会啊，不会啊。我去看庙里面，有时候我到庙里面去，我就跟那个住持找来谈一谈，你这个摆有问题，你这个应该摆在那里，这个应该摆在那里。他说为什么？我说这本来就应该这样嘛。你知道每一个庙里面都有主祀神跟陪祀神，听得懂吗？主祀神那个祀就是祭祀的祀啊，主祀神就是说你这个庙里面主要是拜哪一位，然后还有陪祀的，陪祀就是说这个信仰里面的这一个神跟他的另外的神的关系是什么，叫做陪祀神嘛。比如说你们知道观音菩萨他旁边有两，对不起，等一下，妈祖旁边有两尊叫什么？
遇到千里眼，遇到顺风耳，他得靠千里眼跟顺风耳，因为他自己不看，他是可以靠千里眼来看，他是靠顺风耳来听。可是如果有一天你到个庙里面去，你把那个千里眼、顺风耳放在中间，就麻烦了。你听得懂吗？有一次我到个庙里面去，我就进去，我就跟看到，我就跟住持说：“哎，你看一下，你的这个主事神好像放错位置了，你应该把主事神放在中间，你把陪事神要放在旁边，你怎么把陪事神放在中间的呢？”他讲一句话，他说：“因为主事神在我们那边拜的不灵啊，那个陪事神拜的很灵啊，所以我就把它换过来。”我说：“你那个不能换，你那个人家都讲究的嘛，你那有讲究的，你不是照你的想法做的。”所以到底一个信仰是什么，一个宗教是什么，如果我们不知道它的整个的基要的信仰，你会让枝叶多过于树干。所以在整个的信仰当中，它是有非常讲究的东西。我们如果不知道基督信仰到底在讲什么，它的核心信仰在讲什么，那么我们在追求这个信仰或认这个信仰当中会有问题，会有问题。我不能说你是错的，那插到边算不算呢？也算吧。可是插到边是不是我们整个的概念中心呢？不是，不是。那因为这样的缘故呢，有的时候我们入门的时候呢，你走得对，走得正，越走越好。如果你没有弄清楚的时候，你进去了以后呢，你越走越迷糊的，越走越迷糊的。因为这个缘故呢，为了要帮助大家，所以我今天第一堂我要讲到底我们的信仰是什么。之所以会让我有这个想法，是因为这样，因为我16岁就下定决心要当传道人，所以我就很努力的自己读神学，自己读，因为我还不够年龄去读神学院，而且我也不是很清楚，我要在大学以前，就是念大学的时候就去读神学呢，还是大学毕业才去念神学，还是读完硕士才去念神学？所以我就自己先念，自己先念。那么啊，我在念神学，我就一直参与很多的侍奉，我们就开始讲到，就开始讲到，就开始讲到。啊，有一次我到我们教会的紫堂去讲到，那么那个紫堂是我一年去几次讲到。那天讲完我要走的时候呢，有两三位姐妹跑过来跟我说：“李长老，我们想找时间请你吃饭，可不可以？”那我说：“可以啊，但是以我所知的，找我吃饭都有原因啊。”我就问他有什么事呢？他就说：“哦，我们找你吃饭是想请你帮忙。”你看，我就知道，没有人无缘无故请你吃饭的，你知道吗？人家都说嘛，天下哪有白吃的午餐，是不是？那找你吃饭一定有原因。我就说：“那你告诉我吃饭要做什么？”后来来了六个姐妹，她说：“哈，我们这六个姐妹呢，不是亲姐妹，是教会的姐妹啦。啊，我们的先生呢，你来讲道，他们来听；那你不来讲道，他们不来教会。他们不是基督徒，但他们想知道这个信仰。他说，因为呢，他们来过几次之后呢，他们就选那个讲道的人。这个听了进去，他就来听；那个听不进去，他就不来听。这个语言他听得懂，他就来听；那个语言他听不懂，他就不来听了。”他说：“这样子好不好？那我们几个先生呢，都听了以后呢，都有问题要问，可是呢，就觉得不好意思问。这样子，他说，如果我们请你吃饭，那么我们六个先生都会来。那在那个吃饭当中呢，他们就问你问题，那这样呢，他们也不会觉得不舒服。个别来不愿意，六个人打群架比较容易。”我后来想想，也好，我很多问题不能回答，不过没有关系。懂的就回答，不懂的就不回，就回答不出来，就并不奇怪嘛。如果真的有上帝，我说如果啊，他是大到无限大，那么我数字多大都没有意义嘛。这个数学语言懂吗？这个数学语言嘛，对不对？他如果是无限大，我的数字是多少都没有意义啊。我的数字是100，跟我的数字是1000，跟你的数字是10000，相对于无限大，它都是零嘛。所以如果我回答不出来也没有关系。最多不过也是零嘛，可是他既然有要问的，我们就去了。后来请我吃饭，真的菜也弄得很简单。他说是菜不重要，聚会才重要。所以你看看，后来我们就吃饭，很简单，就在那里拿菜，就他们就一家带一两道菜来，那我们就自己拿了。他就带他们家客厅嘛，在客厅，
然后然后他们太太都还说好，他们就不靠近了，因为他们先生问的问题呢，他太太在，他也不太愿意问，所以他们几个夫人呢就做了菜，我们吃了以后呢，他们就躲到厨房里去洗碗啊什么，就让他们先生问我问题。就在拿就个别拿菜，就个别坐下说，那我就在拿菜的时候呢，有一个姐妹就跑过来在我旁边说：“李长老，我们的先生们说，他们不知道怎么开口问，因为没一个切入点。他说这样，你先讲30分钟，把基督教是什么讲的，我们就问问题。我说哪有这样考试的呢？对不对？考试你早一点讲，我预备预备啊。”我预备预备，然后我再来的时候呢，你要问我也不知道我从哪讲起，哪有人在拿菜了，然后吃完了就要马上问问题了，然后就告诉我说现在改变了，先讲30分钟，而且要讲基督教到底是什么。哇，我在拿菜的时候我就压力很大，然后我心里面默默祷告，我说上帝啊，这题也太难了一点点，那我就这样几分钟，我就在拿菜的时候，然后就坐下来，你知道坐下来吃饭人家还要讲话嘛，对不对？又是话家常的。可是我就很感谢上帝，你知道你们来德国读书不容易，对吗？可是人总是在极限当中被逼出来的，所以我劝你们来这边读书的别害怕，日子虽然难过很快就过去了，真的。你去问那些博士已经念出来的人，他都会告诉你其实还蛮快，虽然你在读博的时候每一天都快要砍头了，对吧？可是过了就好，而且过了就有收获。我经过那一次呢，他们就说给我30分钟，我心想30分钟哪里能讲的一本圣经这么大本，1189章，31173节，每一节你都可以写一个博士论文，每一节，我不是开玩笑的。 你以为那些人博士怎么拿的？他就是那么一节就拿了博士学位了，一节啊，我没开玩笑的，就是一节就拿博士学位了，那怎么可能呢？我们怎么可能呢？但是我就说嘛，感谢上帝，就在那个很短的时间之内，我就把我所有学过的，我所知道的，我跟上帝的交往的过程，我就归纳。我很开心的一件事情就是，我后来归纳出非常简单的3点，今天就跟你们讲这3点。我想这3点讲完，你大概对基督教信仰有个概念，说原来是这个，原来是原来原来是这个。以后当你唱诗的时候，你会说哦，原来这是1点。哦，原来这个诗歌讲的是2点，或者哦，原来这个诗歌讲的1点跟3点，2点没讲，听得懂吗？这叫做 summary， 对不对？就是简介。那今天我讲简介。那基督教信仰到底是什么呢？那以我这么多年对福音的认识，我把它分成3点。第一点，新，新旧的新。新是一个我们每一个人都喜欢的东西，是不是大家都喜欢新的东西啊？你知道我今天来到这个场地，这个场地我是2010年来过，那一年是不是办那个第一届？2010，对不对？我2010来过，我这一次来觉得里面怎么样？是不是变新了？我去找那个我原来的房间了，已经变了样了。我还记得我住在哪一间，我还记得哪里，因为呢，因为我很想要住在那个古堡里面。这个虽然不太像古堡，是古堡吗？人家是养马的，当时不是给人住的，是给马住的。你还称它为古堡，别欺负我们了。人家我住过真正的古堡，那个是在苏格兰，那个古堡盖好600年。哇，我住在那个他们就有一个顶楼最好的位置。我窗户一打开，头探出去，我以为我是白马王子。你没有住古堡就有这种感觉嘛，对不对？那种 feel 有没有？那种 feeling。我以为我是白马王子，就是来这边，我还记得哪一间。所以我刚才跟我妻子在外面走的时候，我就跟她说，我最初的是那一间，那出来第几个窗户那一间我还记得。可是里面怎么样？变新了。哎，我问你新的好不好？喜不喜欢新的东西？喜不喜欢新衣服？凭良心。喜不喜欢新衣服？喜不喜欢开新车子？送你一个新的房子免费的，要不要？动作要快，只有3间，刚才讲最快3个就是你的了。
那大家都喜欢新东西，每一个人都喜欢新的，没有一个人不喜欢新的，不喜欢新的，我们喜欢新的。你记不记得小时候我们喜欢新年有没有？小孩子的时候啊，现在不太喜欢新年了。我们小时候喜欢新的学期，为什么呢？因为新的很好。哎，你有没有想过，你为什么喜欢新东西？我告诉你，想很重要啊，想很重要。我最近新收了一些学生，是他们找我去的，都不是基督徒，他们是台大 EMBA 班的毕业生。你不懂 EMBA 吗？你 EMBA 就是他 MBA 知道吗？就是 EMBA 怎么翻译啊？叫做 Master of Business 对不对？就是管理商业管理硕士。商业管理就是MBA， EMBA 就是给那些在社会上有成就的人，已经是有成就的人来读的。他们其实他们那是一个 social 的机会，他们请的是最好的老师、最有名的教授跟最有钱的人来教他们怎么赚钱。简单讲就是这样子了。然后他们有很多的 social 关系，他们很多的 social 关系。那么有一天，有一个人打电话给我。那他是这一届台大 EMBA 的毕业班的班长打电话给我，他是台湾首富的妻子，他打电话给我，他跟我说：“李长老，你可不可以来做我们的讲师？两个小时，你给我们班讲讲话，这样子。”我说：“你们班我怎么敢去讲话？你别开玩笑了，人家不是上市公司的总经理，上市股票上市公司总经理，就是股票上市的财务长。”就是医院的院长，就是什么什么，我说那我们去，怎么不理我们的？他说你来给我们上上课。后来我就给他们上课，我就跟他们上了两个小时课之后呢，下课我就走了，因为他们在不同的城市嘛，我就坐高铁去。讲完了我就赶快走，因为晚上我还有聚会，我就走了。走了以后我就发个那个所谓的微信给他，给那个班长，我就跟他说，我就说你们上的结果感觉怎么样？他三个小时都没回我，我就心想说。有上的这么糟吗？你好歹回个信也好嘛，是不是？你就写说上的不好也没关系，我上的好。后来过三个小时，他才发个微信给我，他跟我说：“李长老，我告诉你，因为我现在才有空，你走了以后呢，我们班同学不下课的，就是我们在谈，谈到后来吃饭延期，就先把谈到晚上七点多，应该是六点钟吃饭，七点多才吃饭。他说我们在谈，我们决定请你来做我们的老师。”我们组织读书会，你来做我们老师，所以我现在开始教他们了。所以现在不仅教这个大学了，也教博士班了，也教毕业的人了。啊，里面很多很多的这些很厉害、很厉害的人。我去教他们的时候，我就跟他们讲：你们要想，很多事情你没有想过，你把它当成理所当然的东西。它不理所当然的，等到事情发生的时候，你就知道不一定是这样。所以很多事情你要想过才变成你的。那如果你没有想过，你就以为那个是你的，那个不是你的，那个是别人的。所以你得想。那我的问题是，你知道为什么我们喜欢新的东西吗？你为什么喜欢新衣服？我问你。当然也有人例外，对不对？因为他没钱嘛。但是如果不要钱呢？你有没有想过，你为什么喜欢新的东西？因为我不喜欢旧东西，所以我喜欢新东西。这叫做有答等于没答。那我为什么喜欢新东西？你有想过我为什么喜欢新东西？那我再问一个问题，这么快答不出来的，我通常问他们，给他们五分钟，他们都要写下来，然后才回答我。这么快你怎么答得出来？基本上是回答不出来的。那我再问你。如果我给你一个选择，你选一个新的东西，选了这个东西就给你。假设这样了哈，我给你一个选项，你选一个新的东西。换句话说，你最想要什么是新的？你最想要给你一个东西是新的，你不要随便回答哦，你不要别人这样讲你就这样讲哦。我要问你的是，你想要一个什么东西是新的？然后。那才表示你那个是你的 need 嘛，那是你的需要，你最想要新的什么？我告诉你，如果是现在给你回答，我们答案都不会一样的。
因为你可能喜欢这个新的，他可能喜欢这个新的。我给你一个选择，你说啊，这样好吗？我可不可以跟你商量一下，给我一个新的毕业证书，是博士学位的，也可以啊。那就表示你现在很想得一个博士嘛。什么东西是你最想要的？一个新的东西。人生只有一次的选择，你要选择什么？如果你只有一次的机会，如果你只有一次的机会，你要选择什么是新的？如果我们现在就立刻下决定，我给你三分钟就下决定，我们答案不太可能一样，因为每个人的需要不太一样。如果我给你一天的时间，或者这样子吧，就延到这次聚会结束之前，大会主席宣布散会那个之前，你要下决定，而且你要心里面说我要这个，好像阿拉丁的神灯，有没有？你把他叫出来之后，你要告诉他什么？你不能把他叫出来说我没有什么，你只有三个愿望，你已经用完一个愿望，他又进去了，你再摇一摇，他又出来了。其实三个愿望跟一个愿望大概是一样的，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你第一个要的东西你会把它牵手掉，用了两个愿望了，剩下一个愿望，你到底要什么？我告诉你，如果我给你们三个月的时间，你好好的想一想，大概我们答案都一样，我们那个答案都一样。我告诉你，如果从圣经上来看，这个答案我们都一样的。有没有基督徒愿意告诉我，如果给你一个选项，给你一个新的东西，请问你要新的什么？新的生命，不是别人的生命，是我是新的生命。为什么我要是一个新的生命呢？为什么我要一个生命呢？我现在不是有一个生命了吗？我为什么要一个新的生命呢？因为我告诉你，如果人不更新，其他的东西更新意义不大。如果我这个人不能 renew， 我这个人不能更新，其他东西更新的意义不大。因为什么东西都会变旧，什么东西都会过去。什么东西你以为很有价值，等你追求到之后，你就不认为是怎么样。那如果你不相信我的话，我只能说你见识太少，因为你有太多东西还没有拿到。我这样讲你先不要生气，我也不是夸大，任何东西你没到手以前，你都觉得 很想要，很有价值，很有意义，我有那个东西就好了，我就这样就可以了。我告诉你，不一定的。通常得到的时候你就发现不是这个样子。我举个例给你听，两个礼拜前的礼拜四，今天礼拜五，礼拜四 我在外地，所以我就没有机会看我的手机。我一回家很晚以后呢，我打开来看，有一个人跟我说，说李长老，你明天有没有空？两点到四点，我要请你帮一个忙。我说做什么事？他说我一个朋友要信耶稣，你可以帮我去跟他讲讲信耶稣到底是信什么。那我就想，第一两个小时也不够，第二个我真的也有困难。后来我就问他说，那是谁呢？他说讲了你也不认识。他说你就跟我去，你可不可以两个小时就好。后来我就跟他去了，我去了以后看他的朋友不认识他，那他就说他就大概讲了一个小时，他想听基督教到底是什么。他讲了很多很多的东西，有一句话讲出来我觉得有点夸张。他就说，他说我是不要的东西我都不要的。他说我如果不想要的东西我都不要的。他说我是非常价值取向的人。哇，讲话很夸张的。他非常价值取向，然后他就说，他说比如说我不要买私人飞机，因为我觉得没有意义。他不买私人飞机，真的还假的？可是当然我都不能讲，我你知道我们讲话总不能露出来说你真的还假的，你不能这样子嘛，对不对？对，你不能这样跟人家来往，对不对？我就笑笑，哦，是是是。他就说哈，他说因为呢，我又不是天天要旅行的人，我又不是那个去旅行到那个地方的飞机很难飞到，我为什么拥有私人飞机呢？他就这样讲，那我觉得他很有道理，讲很有道理。后来我就看他就一直讲，后来他就跟我说哈，他说我的朋友都问我，我就卖一幅画就可以买两架私人飞机了，我为什么不要有私人飞机？有人卖一幅画可以买两架私人飞机吗？我心里这样想，但是我没讲话。
大家就聊聊聊聊聊完了两个小时不到，我就说我要走了，差不多了嘛，我就把基督教信仰就跟他讲讲讲完了，我就说 这样好吗？他就说，我就说我要，我说差不多了哈，我看你的时间也很宝贵嘛，我就说我差不多了，我们要走了。他就说好，他说李长老你不为我祷告吗？我就说什么意思呢？他说你那你就带领我祷告啊。那我就跟他说带领你祷告，那怎么带领你祷告呢？两个可能性嘛，第一个是你要信耶稣了，我带领你去耶稣，这是一种祷告嘛。第二种祷告是我替你祝福，求上帝赐福给你，然后我们分手，有一天你要相信这个耶稣，你再来相信我，都是哪一种？他说第一种。我就问他真的还假的，他说真的啊。我就问他为什么，他就说如果一个东西像你讲的这么好，我为什么不要呢？所以我觉得也有道理，对不对？后来我就带他信耶稣了。我带他信耶稣去之后呢，他有丢个名片嘛，他就有个名片，我也看不懂是什么。我回家拿给我女儿说，今天我去传福音给这个人呢，是谁？这个人是谁啊？我不知道，我就给我女儿，我想他已经八成不知道了。他看你的名字，他跟我说，爸爸，你见到这个人吗？我说，啊？他说，这个人你不知道吗？我说，不知道啊。不知道的人很多嘛，对不对？啊，我就说，啊，他说这个我哥哥就知道了，他又多个，就是发个微信给我儿子。我儿子跟我说：“你真的见这个人吗？”我说：“是啊，他信耶稣啦。”他真的还假的？你这个人会信耶稣吗？后来我说：“这个人是谁啊？”上礼拜五他就找我，他就说：“上礼拜四他就约我说，李长老，你到我家来跟我讲讲圣经好不好？”他说：“你我有两个小时，你跟我把圣经赶快讲一遍。”后来我就去他那里了，我就去他那里来讲两个小时。我们两个约四点见面，我在那边，我四点跟他见面，我们两个分手的时候是半夜两点，因为我们才聊了一下，他就跟我说：“李长老，你留下来吃饭，我们再聊。”我就说：“我不行，我说我下去开一个会。”他说：“这样子，我让我的司机送你下去，然后呢，你再上来，然后我们再聊，我请你吃晚饭。”后来我就说：“好，我就下去给包太太接上来。”三个人，不然两个男的谈很奇怪。把我太太接上来，我们就开始吃饭。他开了一瓶酒，就说：“你知道你喝点酒吗？”我说：“我在欧洲工作，喝点酒来。”他一开把我吓一跳，这里有懂酒的，法国五大酒庄很有名的木桶，那个酒庄是1975年的酒。我后来问了，大概。我讲的是真正的价格，不是中国大陆哄抬的价格，那个不算，大概要四五千欧元，一瓶酒四五千欧元，会不会太过分？不会啊，你这样是没听过的意思吧？我们这里有懂酒的人啊，你不要乱讲啊。40年前的酒，他开了，就这样喝掉了。后来吃到 牛排的时候，他说：“他李长老，这个酒精浓度稍微低一点，我们开南非第一的酒庄，可以开一瓶酒。”到了半夜一点，他跟我说：“李长老，你还喝不喝？”我不喝啦。他说：“今天太高兴了，庆祝一下，开最有名的香槟。”后来我才知道他是什么呢？他是一个美食专家，他也是个美酒的收藏家。所以他说他有钱不奇怪，他真的蛮有钱的，他全台湾排名在15之内，你知道他在台湾排名在前面是很特别的。为什么？因为台湾你不能靠股票赚钱，你不能靠逃税赚钱，你不能靠家事赚钱，你不能做官赚钱，听得懂吗？你要排除这四样，你不靠股票赚钱，你不靠逃税赚钱，你不靠家事赚钱，你不靠你是政治就是官宦之家赚钱，你很难的。他也一直维持在前面。后来我才知道，他不只是有钱，人家是很有品味的。我不是说会喝酒就是品味，会喝酒不一定有品味的。不过真的喝酒的人是有品味的。他是全球，注意听啊，全球十大
私人收藏家，全球十大，我告诉你，九大都在欧洲跟美国，只有一大在亚洲，就是他。怪不得我儿子跟我说，你认得他呀？他真的一幅画卖掉可以卖两架私人飞机的，他不是开玩笑的。日本最近四个博物馆联合邀请他展他的作品，展他 own 的作品，而且他只拿出三分之一的作品给他们，就把日本的整个的博物馆吓坏了。私人怎么可以收藏这么多呢？人家是有品位的，讲钱他有，讲理性他有，讲感性他有，他非常 sensitive， 他非常 sensitive 到个地步，他到非常敏感到个地步、啊、你知道 我喝水，我才刚刚放下来，他就站起来，他就倒水。我说你坐着好不好？你一直站起来，我很难过。可是他非常的敏感，他不能有一件事情不在他的感觉的里面，所以看你没水，怕你口渴，他就拿水。比如说我现在讲的口渴了，文君都没感觉，你知道没？差距在这个地方啊。所以人家可以做十大收藏家，你没办法嘛，你听得懂吗？这个水是给我的吗？来，文君拿过来吧。对对对，谢谢。这样你将来有可能啊，将来你有可能做十大收藏家。梁牧师又跑出去倒水啊？对。那别出去了吧他。OK， 我要讲的事情就是那一天，当我讲完了这个信仰。其实我讲的比你们今天讲的或者你讲的简单太多了，我就是非常简单跟他讲一点东西。问题是他差别是什么样？他脑筋非常的好。你要知道，他如果脑筋不好的话，他是白手起家，他不可能 create 那么多财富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他非常短的时间啊，他的年纪比我大两岁。你看我这么年轻对吧？他在比我大两岁，他是没有钱的，他不是说父母留下来的。台湾现在的首富是父母留下来的钱，他父亲原来是首富做过，然后两个孩子是第五名跟第六名，后来他父亲过世了，遗产继承下来，他又变成第一名了，听得懂吗？他不是的，他是完全没有钱，自己一手 闯出来的，然后他去收藏，他要收藏到全世界这么多的名画。我看他最近要买的一幅画，我看他的作品，因为我到他的好多的作品，然后有一本这么厚的书专门介绍他的作品，是真正出版的，不是他自己印的，不是那个自己印的，要帮他弄的。我看到他最近想要买的一幅画是3000万美金到5000万美金一幅画，我看实在不起眼，我叫他来看，这种画可以看吗？多难看的画呀，怎么就可以值3000万到5000万美金呢？你看，所以我们呢一辈子只能喝凉水，人家就喝1975年的木桶，知道差别有多少？那他又很聪明，又很能干，可是他听到这个信仰的时候呢，我虽然讲得很浅，他的体会是很深很深很深的。那他为什么这样呢？因为他已经拥有了他所有的东西。他那天跟我见面，也在讲话，我也觉得说有点夸张，后来我觉得是真的，后来我去查了资料，是真的。那个朋友就跟我说啊，他收集非常广泛，他在德国养马，他说他的马都养在德国，我就心里想说，你又不骑马，对不对？你是开奔驰的嘛，对不对？你是开美津美奔的嘛，你又不骑马，你干嘛养马呢？他马养在德国，那他为什么这样呢？因为他什么都有了。我问你，一个人什么都有了，他为什么还追求呢？你就知道不满足。我可以告诉你，任何一个新的东西给你，你都不满足。为什么？因为如果你这个人不能更新，如果你这个人不能改变，那么我们不会满足于任何东西的。我们为什么喜欢新年？我们为什么喜欢新学期？你知道吗？我想了很多年，我终于想出来了。一个人为什么喜欢新年？我问你为什么？不满足。还有呢？希望。一个人为什么要有希望呢？我问你，如果你每一天都够满足了，会不会要有新希望？不需要了嘛，因为每一天都满足了，什么新希望呢？听得懂吗？新年对我们的意义是什么？你再给我一次吧，再给我一个机会。
新的一年我的坏东西都过去了，我新来过，我坏的脾气过去吧，好的脾气来，我对我自己不满意的部分过去吧，我对我自己不顺利的部分，我的家事我很讨厌过去吧，我有新的希望，我的儿女不成才不成器不听话，我希望过了一年我的孩子变好了，虽然是做梦也高兴对吧。那我不是跟你开玩笑的，你想想看，你现在想不通你慢慢想，我们为什么喜欢新年，我们为什么喜欢新学期，我问你， 你读书的时候喜欢新学期不喜欢啊？你知道人基本上是喜欢的，喜欢的原因是心带给我盼望，不一定你想得心知，很少人这么好学的，都是被逼的，你知道吗？我从小学一直到中学九年级都是第一名，我小学第一名全校毕业，中学第一名全校毕业，我读最好的高中，我念最好的大学，而且我考高中考大学都是滑铁。什么叫滑铁？我考得特差，可是我都进到最好的学校去，因为成绩太好了。我没开玩笑啊，真的。你知道我大学，我研究所毕业的那年，我们老师把我规划到哈佛 Law School 去读博士。我前两天才在我出来的前一天才在我们老师家里面，我就看我老师，我老师就89岁了，马英九跟陈水扁，有没有听过这两个人？就职总统完了就要去看我老师，说老师我就职总统完了，我来拜访你。我的老师说乖。所以他叫做国师，国师。那天我就去看我的老师，我就跟他说就跟他聊天聊天聊天，我就跟他说，老师，我说那个马总统做得不太好。他说对呀，我劝他的话他没有听，听得懂吗？所以学生要听老师的话，没听。我老师就跟我说，他说李健，他说那个时候我一直安排你要去哈佛读书，他太太就在旁边，他太太我们叫做老妈，他太太是德国人，德裔的华人，从小在德国长大，他到现在他应该还跟我讲，他说他的太太跟我说他说我的语言是德文，所以我的中文拿捏度不好，89岁，我的老师我师母也是80几岁的，他是德国人，然后我的老师就说，当时要把你安排到哈佛去读书，你就不肯。我说我不肯啊，我说因为我当时跟老师说我想走传道的路嘛，我老师说没有问题，他说现在我以你为荣。我的老师跟我说的。可是为什么？为什么我们会喜欢新的东西呢？为什么喜欢过新年呢？因为我们想改变。我从小这么会读书，我告诉你，我每个学期还希望新的学期来。你猜为什么？我反正都第一名了，我为什么新学期呢？我不是可以享受吗？我告诉你，不是，因为人不是只有成绩，你说对吗？人还有什么？人还有自我认定，还有自我感觉，还有你对自己满意不满意？我对我自己超不满意的。为什么不满意？因为我外面活的是一套，我里面活的是一套。听不听得懂啊？你们都跟我不一样，是不是？我外面活的是一套，我很会读书是真的，我考试都是真的。可是为什么我对我自己不满意呢？因为我常常看到人就讨厌，我看到人就讨厌，我觉得他成绩太差了，他长得太丑了，这个人太笨了，那个人。可是呢，每当夜深人静，我就心想说，都是人，我为什么这样想别人呢？可是我问你，改不改不过来？改不过来就好了，所以我这辈子最不敢做的一件事情就是看镜子。你知道为什么？不是因为我头发少，想我年轻的头发也是很多的。我怎么敢看镜子呢？我从十几岁就不看镜子了，原因就是我不知道我看到那个人是不是我。我可以告诉你们，你们看到的这个脸不一定是我。因为你对我的认知在我这个脸，可是我看到这个脸，我不知道他是谁。
我为什么不知道他是谁呢？因为人家讲我的跟我对我的认识是不一样的一个人。人家都说哇，李建宁很棒，你成绩很好。我告诉你，我从小就偷我妈妈的钱，我挺会偷的。我在你们慕尼黑也讲过嘛，我很会偷钱。要不要我教你们？你们现在也不需要学了啦，你们现在都得自己挣钱了，也不能靠父母，对不对？那靠父母，你父母也给你钱，给得很甘愿嘛，所以你不要偷啦。你知道我小时候我都才五六岁啊，很会偷我妈的钱，我想清楚才偷的。我不是为了要弄那个钱，你知道弄钱要想清楚，不能随便弄，弄了不久就会被抓到，对不对？为求长远，一定要想清楚。所以我偷我妈妈的钱，打开皮包看的时候，你要看清楚，不是拿。我问你们，应该拿哪一种钱最好？小的，还有呢？有人记得了，对不对？要偷那个币值在那个皮包里面数量最多的，而且那个东西最好超过五六个以上，你才偷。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不要一直就被抓到了，所以偷的时候打开来看，不是每一个时刻都可以偷钱的。一看里面都是什么100块的一张，50块的一张，什么20块的一张，10块的一两张，然后1块的，你千万别拿那个时候，那个数字都妈妈都记在脑袋里面，看到里面有一张10块的你不见了，那肯定是你嘛。尤其你们又是独生子女，对不对？还有谁？难不成他老公偷的？不会吧？那么不是你这个小毛头，还有谁偷他的钱？所以我打开来看，哪一个最多就要很多，比如说1块钱的很多，哪一个他搞不清楚的，而且拿了以后千万别用，一定就那个东西的附近找个地方藏起来。第二次再偷的时候，偷出来钱放下去，才把第一次偷的钱拿去用掉。哎，不对不对嘛？你想清楚。你想清楚，我那时候才5、6岁啊，我都5、6岁，我一直偷到20几岁，我从来没有被我妈妈抓过。有一次我妈妈跟我说，一件有、哎、你是拿了我钱，我说我没拿，她说你是拿了我的钱，我告诉你我撒谎也不胡来，我说我真的没拿你的钱，我妈说怎么可能，家里就你跟我一个，那我回来的时候明明有多少钱的，我记得，怎么这个钱不见了，我说不会，她说就是你拿，我说没有。我就趁我妈妈还在那里那个时候，刚跑到房间里面去，把那个藏下来钱都拿出来。我说你自己掉在地上，看看就是你的钱。我妈拿来一看，就是她的钱嘛。她说对，就她说，我说你掉在地上了。我还好，我跑进去看，不然你冤枉我了。我问你，你说我坏不坏？可是我这颗脸长得可好了，你不一定了解我。我从小就发现这件事情，所以我里面外面我非常的是受不了这种个性，这种情况，所以我知道我为什么喜欢过年，因为我想忘记背后，可是我没办法，这个不是你说要忘记就忘记的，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为什么忘不掉？因为你老想忘掉，所以你忘不掉。你为什么忘掉了？你知道吗？因为你以为你记得了。所以你忘掉了，你们到底脑筋好不好？我在你们这边讲到很辛苦，你知道吗？真的，知道我在南欧讲到我讲浅的，我到中欧来，我每次都告诉你们，我到德国来，我特别留意，因为你们程度都颇高的。不过我这次对南德有点失望，真的。我看你们脑筋都转不过来，我们转一个弯你就不见了。人一定要更新，人如果不更新，这个世界没希望了，对你没希望了。如果我们不会改变，如果我们不会更新，因为这个缘故，基督信仰最要紧的讲了一句话，他说：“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啊，这是整个基督信仰讲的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他说：“如果有人在基督里面，他就是新造的人，他是个 new creature， 他是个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那这是中文的翻译，它其实意思是这样子：如果有人得着基督耶稣，如果有人在基督耶稣里，他就被上帝赋予一个新的心，
他被上帝赋予一个新的灵，他会天天更新，这是那个真正的含义。但是我们中国人翻译的时候，你知道翻译就是很大的困难吗？他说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他说如果有人在基督耶稣里面，如果有人得着基督，如果有人在基督的信仰里面，他就被赋予一个新的心或新的灵。他说过去的那些事情过去了，我们会日新月异的改变。这是基督信仰的第一个。如果你参加教会的聚会，如果你碰到基督徒，你知道他讲的术语你不一定听得懂，不过这个是整个基督信仰一个最重要的概念。如果你是基督徒，我希望你这一次弄懂这个概念，因为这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为什么相信基督呢？并不是我要做好人，因为我教的佛教，我教的这个基督教，我教的中国的民间信仰，我教的那个 New Age Movement， 全部都教我们这个啊，叫我们做新的人啊。可是基督信仰不是叫我们做新的人，不是叫我们诸恶莫作，众善奉行，他不是叫我们这个，他不是叫我们做好人，他是让我们有新生的生命。那我们现在介绍基督教信仰啊，那你可以不接受这个没有关系，这重点不在这里，重点到底是什么是基督教？基督教是要给我们一个生命，基督教告诉我们，当我们相信上帝的时候，他给我们一个新的生命，这个生命是可以 renew 的，是可以更新的，是可以改变的。我告诉各位，我真的因着这个信仰我改变了，我真的因着这个信仰我改变了。如果我告诉你现在在做什么，你觉得我是疯子？我的老师告诉我说，李健，我真的非常喜欢你。你要知道，叫这种人说出来说你是我以你为荣，是不容易的事情。我老师跟我说我以你为荣，我自己现在做的事情呢，是飞来飞去，我现在头胀得要命，因为我飞来飞去，我现在很累很累，我刚才量血压非常高。那我跑来这边干什么呢？我来跑来这边跟你们讲福音。我问你们，我跟你们讲福音对我有什么好处？没有，没有。从人来讲，我跟你讲福音对我没有好处。如果不是因为上帝，如果不是因为这个信仰，如果不是因为神给我新生命，如果不是因为我改变，如果我不是因为说我知道我自己被那个罪恶的捆绑，被那个捆锁弄成这样，我想改改不掉，我为什么要到处去跟别人讲这个福音呢？我有问题啊！我不懂得享受啊！我不懂得赚钱啊！我有这么笨吗？我有这么需要吗？我这样飞来飞去有什么好处？你知道德国是很难来的地方，你们不给我多一点钱，我来那边干什么？你听得懂吗？我的意思不是说我很伟大，我根本不在讲这个东西。如果你还没问我，我在讲什么？我的意思是说，我的生命是被改变的，不是我自己。我如果我谁不要钱，谁不要名，谁不要利，谁不要各种好处？我告诉你，我现在这些东西对我来说不是太重要的缘故，是因为我被改变。你知道我这样飞来飞去哈，我一年要讲上千趟，我一年坐80趟飞机，我坐的飞机的时速一年坐的比空服员坐的还多，坐的比那个空中小姐时间还多。我这样飞来飞去干什么呢？我这次在欧洲有44天，就这一次44天。我要去到多少个地方，我下了飞机就讲到，然后上了飞机就在旁边开会，然后聚会上课。我这一次出来44天里面要讲差不多150个小时。150个小时就一直 lecture, 150小时不止啊。我一直讲对我什么好处？有高血压嘛。我很多东西。那我在讲，你们不要误会我。我觉得我自己很伟大，我一点都不是在讲这个东西。如果你没有体会这个东西的话，你不晓得什么新生命。因为我现在做这些事情，不是我自己有力量做的，也不是我想做这些事情。可是我现在做的非常的高兴。你知道我在房间里面去做一件事情，有人问我说：“你刚才在房间里面有没有休息？”我刚才是杨牧师的儿子问我说：“李长老，你有没有休息？”没有，我没有啊。我在房间我都一直坐着，我代代做见证。我一直做的，做的我后来
我过来说我头有点晕了，我量血压太高了。我说我不知道为什么血压那么高，但是我怎么办呢？后来我就坐在那边，后来我本来说我躺一下好，五分钟，然后后来我没躺，我就下来了。因为上帝更新，给我这样的想法，给我这样子的生命，我觉得最高兴就是说我能跟别人分享这个生命，这是第一。到底什么是基督教讲的内容呢？第一讲新的生命，第二新的心智，新的心智，新的生命是上帝给我们的生命，上帝给我们一个更新的生命。有人说基督教是软弱人的宗教。1994还96，我到北欧去讲道，到瑞典，中国留学生啊，那个时候你知道1996年要到中国去留学，到欧洲来留学不容易啊。他是公费生，他就在瑞典那边，北京大学毕业的，拿到博士，应该在做博士后，他的一个小平头，那边是这种淫秽，可是那个淫秽比这里辛苦多了。那九几年的时候嘛，那么在雪地里面，大家都听得很累，那我们就到外面去走走走走，走在路上走，他从远远走过来，因为人不多嘛，就三四十个，就都认得。他走过来就冲着我走来，我走过去他走过来，因为就走到我就顶着我的脸，他开口就叫我李先生，他明明是我叫李长老。好歹也称呼人家的尊称嘛，他叫我李先生，我立刻知道来者不善，善者不来，对吧？他说李先生，他讲两句话。第一，他说你知不知道基督教是这个西方帝国主义侵略中国的工具？第一，基督教是帝国主义侵略中国的工具。第二句话，基督教是软弱人的宗教。我和他说，你第一句话说的对。基督教是趁着帝国主义侵略中国的时候传进来的。第二句话你也说对，不一般。你说基督教是软弱人的宗教，你说对了。但这句话不是你说的，是尼采说的。我说，但我是软弱的人，所以我需要基督教。你是不是软弱的人？如果你不是，你不需要。他一句我一句嘛，高手过招需要打个你死我活嘛，就一人一剑话完就结束嘛。我回台湾了，三个月我再去的时候，他远远跑过来，他就跟我说李长老，我就知道事情有变化了。他说过去三个月我每天在想我是刚强的人还是软弱的人，我现在把答案告诉你，就看啊，他说这三个月我想通了，我是个软弱的人。又过了一年，我去那次，他再跑过来跟我说：“李长老，我告诉你个好消息，我已经受洗了。”所以第二个基督教讲什么？新的心智，就是你心里怎么想的。当你有这个生命之后，你是怎么想的？你要怎么做？你要怎么改变你自己？新的生命的本质不是不会犯错的生命。有人误会了，你知道我早期就是误会，我十几岁信耶稣，我就一直误会，我以为我信了耶稣基督，我就不再犯罪了，我就不会犯罪了，我就因为我更新嘛，我每天更新嘛，所以我怎么会犯罪呢？我怎么会软弱呢？我怎么会跌倒呢？我怎么会做错事情呢？后来的话就不是这样，为什么我知道不是这样呢？因为我信了耶稣基督，还偷我妈的钱。我信了耶稣基督之后呢，我高三的高二的时候，那时候我信耶稣了，我还作弊。因为那时候没那么容易了，不能每科都第一名嘛，对吧？我到大学的时候我还说谎，我还骗我妈妈，我为了追我女朋友，我一天到晚到妈面前说谎，直到被我妈妈抓到。说谎比较难隐藏，总有东窗事发的一天，就被我妈抓到了。我一直以为信了耶稣之后，我就不再犯罪，不再软弱，不再跌倒，我永远都会。后来我发觉不是，因为新的心智，这个是基督信仰讲的第二件事情。就是当你得到新生命之后，你要更新，你要愿意来到上帝的面前。那怎么做呢？读圣经啊，祷告啊，这个不是修炼啊。读圣经祷告，我刚才讲的那个先生，他就找我去，他说李长老，你教我读圣经啊。你要知道他是这么有钱的人啊，他有这么有东西，他这么我什么都比不过他。他就跟我说，你教我读圣经，祷告，教我读圣经，我老教他读圣经。教他读圣经，后来他就跟我说：“他说李长老，
他说我也知道你后天就要去巴塞罗那了，我明天去法国，后天我就到米兰去。他说你教我怎么读圣经，我教他。后来我干脆在微信里面专门给他留，就是我跟他讲什么是新约，什么是旧约，新约怎么念，旧约怎么念，我就一直留一个一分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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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吧。我就给他留。后来我跟他说马太福音怎么念，我告诉他怎么念马太福音，马太福音和马可福音的差别在哪里，我就这样教他。你需要更新，你要有个新的心，说我要改变，我愿意改变，我愿意改变。你说那你不是新的生命吗？怎么会仍然还会犯错呢？怎么还会跌倒呢？既然是新的生命，为什么呢？如果我是新的生命，如果我的灵魂是新的，你别忘了我还有肉身的生命嘛，对不对？你知道我问你，人是理性的动物吗？人是感性的动物吗？人是习惯性的动物吗？哪一个？都是。那如果理性、感性、习惯性，哪一个最支配我们？习惯。我告诉你，有人说我是理智的动物，我都不相信。没有人是理智的，因为情感一来就没理智可言，对吗？然后呢，习惯一来，什么理智、情感都没了。因为人是习惯的动物，人是习惯的动物，人还是感觉的动物，人非常有感觉。因为那东西根深蒂固在我们里面，因此当一件外界刺激来的时候，你第一个反应就是你的习惯跟你的感觉。你们不要举手啊！我只是问你们，你们刚刚一定有人，有人是拿德国护照的吗？不要举手，这不牵涉爱国不爱国的问题。那我叫你不要举手，是我不需要你做这个动作了。你知道拿德国护照不一定不爱国，对吧？要不要听一个笑话？虽然时间快到了，讲个笑话也好，对不对啊？你知道德国？哎，你知道你们也在德国吗？你们看足球吗？尤其你们是冠军队，对不对？啊，那就德国这个最近是可在足球界可是大大的有名。西班牙有两队，你们知道吗？一个皇家马德里，一个巴萨队，对不对？这两家是死对头。他们呢恨自己的人比恨外国人还恨。皇家马德里如果跟德国队某一个队踢，皇家马德里如果跟德国队某一队踢，巴塞队的球迷一定帮德国加油。自己的国人跟别人踢，还替别人加油，而且坐飞机去加油，就恨马德里的人恨得要死啊！他们就一定要努力了。那有一个爸爸，他们全家都是皇家马德里的，就是他爸爸是巴萨队的。那爸爸是巴萨队，其他全部是马德里，所以看着就吵架，就生气。那天爸爸要死了，就跟儿子找来说：“我已经改投皇家马德里了。”他的儿子说：“哇，爸爸改投皇家马德里，高兴死了！爸爸，太好了，你终于想到投效皇家马德里队了。”他爸爸怎么说呢？这样皇家马德里的球迷多死一个。哎呀，你们真的一点幽默感都没有，你们果然受德国影响太深了。他活着是巴萨队的，死了要做皇家马德里的，但皇家马德里的球迷多死一个嘛！我告诉你，无论你拿德国国籍多久了，我请问你，你是德国人还是中国人？啊？我再讲一次，请问你拿到德国国籍，无论你拿多久，请问你是哪国人？啊？你看嘛，我说你是感觉，你就是感觉嘛。我问你，你是德国人还是中国人？你当然是德国人。你怎么会是中国人呢？有本事拿出你的中国护照出来！你没本事，你不要说你是中国人吧，你装的。你说我爸爸妈妈是中国人，说 what？ 但是你是德国人啊！你说我哪里是德国人？我就是中国人。不，你是德国人。你不信，等中德开战的时候你就知道了。听得懂吗？如果咱们中国跟德国打仗的时候呢，打仗之前先撤侨，听得懂撤侨吗？他就飞机一架架开过来，是把中国人带走，因为要打仗了。来，怎么上飞机的？拿出中国护照出来。你说我是中国人，我讲一口的金片子比你讲的还准，为什么不让我上飞机？中国护照拿来看看嘛。你没中国护照，你别想上飞机。我告诉你，你拿到德国护照的那一天，你就是德国人。
看你们到十八不能承认，你看感觉多厉害啊！因为你还感觉你是中国人 ，But you are not, please， 你是个德国人，这就是感觉。你知道为什么我们信了耶稣之后，我还常常还会软弱，还会感觉？因为我们第一个感觉跟第一个习惯就是碰到偷就想偷，碰到抢就想抢，碰到骗就想骗，第一个反应就是这样子，听得懂吗？因为我们的生命没那个习惯。你一直要到你完全变成德国人了，你的感觉才渐渐消失。那不然你很难，为什么？这就是生命啊，你知道吗？当我们有了新的生命之后，你还要改变你的心智，变成像神国的子民，否则你永远还活在老的那个自己的里面。所以基督徒终其一生第二件重要的事情，就是你要更新你的心智，更新你的心智。今天早上我们跟七个德国人牧师谈的时候，我说你们不了解我们中国人，他们真的不了解。他们说五百年基督教的洗礼，他们早就变成那种人了。一件事情来，他们的反应跟我们中国人是完全不一样的，他不能理解。我就跟他解释，他们当中有一个说：“哦，我大概懂你在讲什么。”因为他不是中国人啊，他跟我们不一样。因为这个缘故，我们基督徒要改变，要改变，要改变。所以我刚才讲说，你们不会相信我的。我可以告诉你，我是很能赚钱的人，但是我没去赚钱。我再说一次，我不是在讲我这很了不起，我完全不在讲那个东西。如果你还在这种层次，我是不知道怎么告诉你。我只是告诉你说，我的生命被改变。而我要去做一件事情是上帝喜悦的，如果上帝叫我这样做，我就这样做。这是我被改变，不是我会改变，我自己不会改变，我是被改变，然后我也乐意这样被改变。为什么呢？因为我讲一句话哈，让你们明白，基督徒比较容易明白，还没信的很难的。我告诉你，我真的是随时可以死的，我带来在这边的，我随时可以死的 ，anytime。因为我知道到那里去比这里还好。你说那你太太活该倒霉要做寡妇啊？不，我告诉你我的 belief 是什么？我的相信是，如果上帝接我去，上帝一定认为他照顾我太太比我照顾我太太还照顾得好。基督徒听得懂吗？ That's why anytime 我可以走。那这个是怎么来的？我再说一次，你不要误会我，这是更新的，这是慢慢改变，慢慢改变。以前我很怕先死，我觉得我太太很可怜，我孩子又小，我太太又很可怜，我没有留下财产给他们，你知道吗？我到现在没有买房子，哎，我不是没有钱买房子，我钱都给别人啦。我四十几岁以前没存款，我每一年到年底结账，剩下来的钱分成四份、三份分给需要的人，留一份。一点点钱带我太太两个孩子到外面玩一玩，一年的钱全部用光，我一直归零，一直归零。到了四十几岁，长辈跟我说：“你建议你留点钱吧，好，留点钱还是留点钱。”过了不久，他问我说：“你买房子没？”我怎么买房子啊？根本不能买房子，没有钱怎么买房子？我到现在没房子的。你觉得我有毛病对不对 ？I'm so happy. I'm so happy. 我每天都很开心。我告诉我每天都很开心。我不是没有困难的人。我有很多的困难，我要告诉你，基督信仰是什么？基督信仰第一个是新的心，生命，那是上帝给的；第二个是新的心智，我 renew， 我愿意被上帝改变，然后就活出上帝要我活出来的样子。我真的每天都很开心的，我太太可以做见证，我很少不高兴，不是没有困难，我说困难大得不得了。我每一年要筹多少钱为我的学校？那上帝的学校，我只是说那是我讲我的，不是我的权利，是我的义务。我要找到这么多钱，我要找到过多的老师。我最近又成立一个新的组织，我又跑去做负责人，我有毛病。然后我就跟大家说拜托奉献，因为这个地方需要钱，我要拍一个传记，一个伟人的传记，不知道花多少钱。新的心智。我相信你们当中有很多的人，又比我更多的多少多少东西。我知道很少人像我这么开心活的，而且我 do my best， 把事情做好。我刚才讲的那个人，
他就信了耶稣了，信了耶稣了。但是我现在告诉你最后一样事情，就是第三，新，新的生活。什么叫做新的生活呢？我现在告诉所有的基督徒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常常搞错的，我们一直要活出基督徒的样子，而且很努力的活出来。我告诉你，新的生活不是努力的，新的生活是自然的，新的生活是一个结果，是自然产生的，好像一株树，一棵树会长叶，会开花，会结果一样。以植物来看，根，树根就是新的生命，树干就是新的心智。如果一棵树既有树根又有树干，请问会不会有叶子？会不会有花？会不会有果子？它是自然的，它是自然的。没有果子是努力出来的，它不需要努力。树不要说终于把果子长出来，它不需要，它自然长就 长出果子出来了。它自然长出来，长出果子出来。而且呢，这个叶子会掉，如果它不是 evergreen， 如果它不是常青树，叶子会掉。到了冬天，你们德国的天气太差了，不像我们巴塞隆纳，多舒服啊！我问你，你们这里叶子掉不掉的？掉吧，掉了你感觉它怎么样？感觉它是死的，因为叶子都没有怎么活的。不要害怕，春天来了就好了。它要发芽，它要长叶，它要开花，它要结果。你知道基督徒为什么不怕碰到困难吗？因为植物都有春夏秋冬，哪有人不经过春夏秋冬的？没关系，只要留得树根在，不怕没果摘。时间到了就结果子。基督徒的生命其实是这样，其实是这样，它是新的生命，新的心智，新的生活。新的生命是从神来的，新的心智是自己努力的，新的生活是自然而然的。这样结束了，听得懂吗？整个基督教就讲这三件事情而已。那你叫我下来是不是？再一分钟告诉你一个例子就结束了，因为刚才晚了二十几分钟才接我。不过我应该要准时下来了，只是我觉得你们好像没听懂，所以我就多讲几句。我讲最后一个例子，我不是那天传福音给那个人吗？后来我就跟他说，你要我为你祷告是什么意思？到底是我带领你祷告让你信耶稣，还是我为你祷告让上帝祝福你？他就跟我说第一种。我说你真的还假的？我刚才说过了。他说我真的。他说有这么好的东西，我不 try， 我不试，我不经验，我怎么知道他是真的呢？我老实告诉你，我真的蛮佩服他的。他在第一次接触这个信仰，他完全都不知道。他问我说，耶和华跟耶稣的关系是什么？你就知道他是完全没概念。他第一次听到基督教的内容，他第一次听到，所以他就跟我说。我要 try， 我要试，你带领我信耶稣。他说如果照你所说他这么好，他如果不进到我里面，我怎么知道是真的还假的？啊，你知道吗？我那天跟他谈完，我很佩服他。这个人不是白白的有钱的，人家有钱是有原因的。你不要看不起那些有钱人，有本事等你有钱了再来谈，不要瞧不起人家，不要说人家有铜臭味，人家没有两把刷子，人家不可能这样的。后来他就说：“你为我祷告。”我说：“好。”我说：“我做三段祷告。我先告诉你，第一段祷告是我为你祷告，第二段祷告是我祷告一句，你祷告一句。但是我祷告的那一句你不同意，你不要祷告，因为是祷告给上帝听的。那我祷告一句，你祷告一句。”他弄得很清楚，他说：“你再讲一遍。”我说：“第一段祷告是我为你祷告，向上帝祷告，我要感谢上帝，你今天听了这个道。”第二段是我祷告一句，你祷告一句，那句话你同意，你跟着我祷告；那句话你不同意，你就不要跟我祷告。第三段是我在为你感谢祷告，就分三段，清楚吗？他说很清楚。我告诉你，我但不知道多少人信耶稣，很少人像他这样。第一，我第一段祷告完，他哇，
我祷告前我说李长老，我问你祷告要怎么有什么形式吗？我说没形式。我说我习惯把眼睛闭起来，但是你可以不要闭。他说哦，他说有没有什么其他要做的？我说没有。我说你只要心里真的这样想就好了。他说没问题，就开始祷告。我第一段祷告完了，第二段我就跟他说，现在我祷告一句，请你祷告一句，我这么祷告，如果你同意那句话，你就这样祷告。你知道发生什么事吗？我有些祷告词他跟，有些祷告词他不跟，很少这样的。大部分人就是既然要信了，对不对？我就乖乖的，你叫我怎么祷告我就怎么祷告。他不是，我祷告一句，他同意他祷告，他不同意不祷告。我觉得很奇怪，我也不能分辨他为什么这句不祷告那句。可是重点他都祷告了，我说我是个罪人，他也说我是个罪人。可是有些话他就不祷告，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后来等我祷告完了以后呢，我要做第三段祷告，说他说李长老你等一下，我说是，我从来没有发生过这个事情。他说你等一下，我说什么？他说我可不可以自己祷告？我说那当然了，他是你的上帝嘛，你可以自己祷告。他说那你等我一下，我自己祷告一下。我说好。他就说亲爱的上帝，听了，我就看他，你要自己祷告吧。我就等你啊，没关系。他第二句话说，他说你知道我是一个非常骄傲的人，你想怎么有人第一次跟上帝祷告就说这句话呢？他不是一个基督徒，他对这个信仰没了解的。你知道他所祷告的这一句话是整个基督信仰的最核心的概念。他说我是一个骄傲的人，然后他说我请求你，他用话都不是基督教的话，我请求你来驯服，驯服啊，那个马的那个字啊，驯服我这个骄傲的人，让我福音在你的旗帜之下。这都不是我们基督教的用语，可是我非常知道他在祷告什么。然后他就开始哭了，这么有钱的人也不要哭得这么惨嘛，好不好？我看他一幅画几个亿毁了，他都没哭成这个样子，哭一直哭。我就走过去拍拍他，我坐他旁边一直拍他，一直拍他，看他就哭，然后又擤鼻涕又哭完了，他就跟我说，跟我说对不起啊，我继续祷告。好，把他祷告完了，他就说李长老换你了。一个人真正面对上帝用心的，他为什么这么有钱，这么有权，这么有势，他要怎么样就怎么样，但他就这样呢？因为他没有心，新旧的心。不管今天我们在什么光景，我跟你介绍这个基督的信仰：第一，新的生命从上帝来的；第二，新的心智，我想讨上帝的喜欢，活出来；第三，新的生活，自然的他就活出来了。自然的，我告诉你，我现在真的蛮自然的，我不是故意要弄得这么可。苦哈哈的，我告诉我一点都不苦，我心里非常的高兴。那这就是我们的信仰。我爸爸今天第一天晚上用长一点点的时间给你介绍这个信仰，你弄懂了，都这两三天，你想一想，这个新的生命跟你有什么关系？你要不要这个新的生命 ？It's up to you， 那是你自己能做决定的。我们任何人都没有帮你的嘛。我祷告，天父，我要为今天晚上献上感谢。虽然大家都很累了，经过一天的旅行。也有很多人花很多的力气在这边工作，我求亲爱的主来帮助我们，让我们第一天晚上在这里有美好的休息，晚上可以睡得香。也求你保守有一些问题在我们的心中，我们想解开，求你自己帮助我们。主，我们也巴不得这个信仰在我们的生命里面，让我们觉得很踏实，让我们知道为什么而活。如果你是真又活的神，让我们可以经历。求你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